哪怕你惹哭一只金毛，它也不会告诉你这些事。首先，金毛的粘人程度超乎你想象，它几乎会朝着每个人热情地摇尾巴，因为在它眼里压根就没有坏人。不过别太指望它来看家用，它甚至可能还会帮小偷开门呢。其次，金毛拥有特殊的情绪感知力，当你心情低落时，它会立马把大脑袋塞进你怀里来个爱的抱抱。再就是它们天生自带一张笑脸，看上去仿佛一直在对你微笑，这其实是它们讨要零食和宠爱的终极武器啊。此外，金毛还有着惊人的耐心和包容力，也被公认为世界3大无攻击性犬种之一，其智商在所有犬种中排名第4，相当于人类6至7岁的水平。最后就是金毛其实属于水猎犬类别，它们不仅是游泳健将，更是潜水高手，甚至能潜到水下4至5米深啊。